完了，我们家貂新冠肺炎发病了。昨天给我家吕布测抗原，2道杠阳性，确诊新冠之后，今天就发病了，这也太寸了！眼睛一直眯着睁不开，然后不停在打哈欠、打喷嚏，躺这个小被儿里面已经躺了1天了。这症状和我当初一模一样，四肢无力，躺床顶下不了床，躺了2天，然后第3天开始拉稀跑肚。我的妈呀，这不都对上了？这都啊！一个劲儿这样1天了，这可咋整啊？昨天我看评论区有朋友说给他买什么貂吃的药，这新冠他现在也没有药能治了。再说了，还有人让他给戴貂口罩，貂有口罩吗？我怎么给他戴口罩啊？我现在拍视频我都离他老远了，这个状态就现在就是起都起不来，就是在这躺着，根本就站不起来，这完了，这不能肺衰竭吧？这玩意儿能拍 CT 吗？要我带他去拍个胸片儿，这不扯呢吗？这貂这玩意儿，这人这个新冠都没地儿治呢。你说你这貂现在整了个新冠，我带你去挂哪个科啊？挂什么号啊？这扯！有没有懂的朋友给点真实意见？昨天评论区你们给那意见10个意见11个不靠谱的，还让我给他做人工呼吸，不行了，我你来啊，你过来做行吗？路费我给你报了，你给他做人工呼吸。你看现在就这样躺1天了，不吃不喝，1天啥也没吃啥也没喝，就在这躺着啊，就打喷嚏。这可咋整啊？我现在我真的老难受了，我现在我都不敢在这屋待，然后吧我还不能把他自己扔着，我还不放心。这现在这种心情我真的是挺难受的呀。你说这还怪我了，主要是我传染给你的哥，我要是没阳你也不能阳。你说你这开始的时候专家说不传染动物，你说谁想你传染了也不能都怪大河，你要是真嘎嘣没了你也别怪我不知道啊。